妈妈，我长得丑吗？我长得丑吗？不丑啊，一点都不丑啊！谁说你丑了？那是什么？睡前擦香香，会变更漂亮。Let me see you take it, take it. Let me see you hush, hush. Let me see you take it, take it. Let me see. 我怕胖，不喝。哎呀，喝一杯又不会胖。哎，好吧，我选一杯陪你喝吧。Number 2，你看这件衣服好不好看？什么？120块钱，还要10块钱运费，太贵了。对，不买。你看这件一样的，不仅包邮，才200块钱，好便宜呀！哇，买它！我找不到手机了，急死人了！啊，那我给你打电话，你听铃声找。好的。哎，星星，我的手机也找不到了。